大家好，我是 Nick 老师。今天呢，主要是跟大家谈一谈 IVGO 的私校申请服务。那么第一个家长经常问我的就是，究竟孩子去是私校还是去公校？那么私校和公校究竟是啥区别？那么我们很多家长就是以为那么私校肯定比公校好了。这个问题呢，其实挺复杂的。我建议家长呢，我会另外录一个录像，家长去看另外一个录像，就是私校还是公校。那么我现在简单的说一下，一般同样级别的私校和公校相比，比如说都是好的私校，都是好的公校，如果经济条件不是问题的话，当然是私校。但是如果你是新移民的孩子，那么也许就是同样级别的，也许你要去公校，因为呢很多私校不能够辅助新移民学生，他没有第二语言班。那么反而公校因为法律的要求，它有专门的老师、专门的班级，有时候甚至是专门派一个老师去辅助您的孩子。也许在您不用花任何钱的情况下，反而公校是更好的选择。然后您可以把这笔钱每个月可能是2-3千美金，可能请我们 IVGO， 如果你在我们附近的话，或者别的机构真的能够善于教英文的，去帮助你孩子快速提高英文，快速提高数学，也许这是更好的选择。那么呢，这是一个比较大的话题，我们在另外一个录像里面再仔细聊。第二个问题，家长经常问的，直接的问，是考 SSAT 还是考 ISEE？ 两个之间什么区别？这个呢，我们中国经常叫小赛达，其实呢，它跟 SAT 公司一点关系没有，跟赛达一点关系没有，我们中国人就是这样叫而已。这两个考试其实非常类似，这两个考试就事实上被美国绝大部分的私校都同时认可，所以你考哪一个没有太有所谓。他们有家长，这个有些家长说，其他告诉我这个容易啊，有的人说这个容易啊，没有这么回事，都差不多。那么呢，你准备了这个，你也可以准备这个；你准备了这个，也等于是准备了这个。事实上，两个非常类似。那么究竟考哪一个呢？两个都考，最好选择。为什么呢？因为一般来说，你在一段时间内，你一般只能考一个，大部分情况下哈。那么呢，你最好的选择是什么呢？就是比如说一般的私校，好的私校在1月份、2月份，一般都是1月份截止的，1月底截止这种考试。那么你在1月份考一个这个，12月份考一个这个，不多好，两个都可以用，两个都考最好。如果你没有时间，那就考一个，随便挑哪一个。有时候你到那个学校的网站上面，他会准确的告诉你，要这个还是要这个。你大部分情况下你都看见两个都收。那么第三个，需要不要托福分？如果你是国际学生申请 F1 签证，你很可能是需要托福分的，但是要看每个学校。实际上有很多学校，它如果能够支持第二语言的教学，它就不需要托福分。所以要看，这要到每个学校去了，看每个学校。那么实际上有些学校很好的学校，他也真的不能够完全的接受第二语言的学生，所以他必须要托福分，而且要很高的托福分，所以要看学校了。那么多少分才行？咱们先不说托福分啊，托福分呢，看你是初中入学还是高中入学，那么有时候是80分，有时候是70分，有时候是100分，就要看学校了。这个多少分才行？这个也是要看学校。那么我们假定现在家长考虑的是美国的，很多家长问我都是1等学校了，就是最好的私校，在你的附近最好的私校要多少分？它不是按照分来的，它是叫做 percentile。percentile 的意思说它跟 percentage 不一样，多少分是 percentage， 你究竟打了多少分？打了90分95分。percentile 就是说你打的分和别人比是多少分。所以这两个考试其实上是很难的，为什么呢？因为它是一般是好的学生才会去考。那么我们现在经常是新移民的学生，要去跟大部分的美国本土的好的学生去比，还要在那里面，一般我们叫做90 percentile， 还要在里面是前10%的，这个难度是可想而知，很难很难的。OK， 我不是想打击家长的那个兴趣或者是那个学生的那个志气但是难度是很大的，做不做得到？肯定做得到。怎么做？要好的特别是英文方面要好的教学方法，要很快能够提高英文。
才能够做到。首先，所以我们平时教 SAT 和 ISE， 我们不是直接先教学生 SAT 或者 ISE， 因为很多学生实际上做不到的。那么我们首先要做什么呢？在很短的时间内，要把学生的英文要超过美国的学生，本年级的学生，他们要英文阅读和写作，特别是阅读，要大部分的超过美国本土学生。我们再准备 SAT 和 ISE， 学生一下就可以考好。好，这是关于这个第二个问题，第三个问题和第四。那么除了分之外，还需要什么？是不是分够了，我考了90% top， 我就一定行了？这个肯定不是，因为呢，在美国的好多私校入学和美国的名牌大学入学，这个过程基本上是完全一样的。那么，比如说你附近在一个地区，像我们现在是住三藩市湾区，在湾区中，比如说我们有几个名校了 ，Crystal Spring、Menlo School、Harker 这些一些很有名的学校，在这些有名的学校，有分是绝对不够的。因为有很多学生也有分儿，那么怎么办？那么呢，其中很重要的就是申请。申请中很核心的一个部分就是那个写作，怎么样通过写作写那个把学生把他的特点和特色给写出来，而且写得很有创意。别人那个审核官在很多的学生的那些文件中，他一下能够看到你学生，而且能够像画一幅图画一样，这个学生是这样，很有特色，我喜欢。这个文章是非常有核心，非常非常重要的。好，那么当然了，除了这个文章之外，还要学生自己本来要有一些特色，啥也不做，平时除了只读书之外，什么都特色都没有，那也够呛。OK。第六，美国有私校排名吗？我见到过很多的私校排名，但是本人发现的都不是美国，都是中国人搞的美国私校排名。美国据我今年是9月26号，2016年，美国到目前为止还没有私校排名。为什么美国公校有私校排名，美国私校反而没有私校排名？那么但是呢，那么就是家长就会问了，那么我平时看见的这些私校排名到处都是，有没有用？它有一定的用处，它至少把一些私校根据我也不知道，根据某些网站他们一些特色，他们把私校做了一下排名，这些大概在这个区域内的私校可能都还可以。但是你真的把私校给排上名，我其实对私校了解，我觉得你咋排名呢？你怎么去排它？很困难，因为私校跟公校不一样，很大的不一样在于什么呢？公校它每年就有一个，比如说全州或者全区、全个校区统考，它每年都有统考。除了之外，它每到10年级、12年级到11年级、9年级，它每到这个，特别是10年级和11年级，它有个全区或者全州的一个PSAT 或者是 ACT 叫做 Plain， 它有个统考。那么成绩一拿出来，那么你一下就知道大概这个学校或这个学区大概学生成绩怎么样，你很容易就知道了。所以你给公校排名其实很容易，你给私校排名那就很难了。私校不一定要这个考试，私校根本不需要这样做，它没有一个强行的规定，所以咋跟私校排名呢？所以那么这个呢是大概家长经常问的各种问题了。那么当然还肯定有很多问题，请跟我们联系。如果您如果你想您小孩去申请美国好的私校，好，谢谢。